感谢收看《三好大叔》为您带来的 DOTA 2直播比赛解说。那么今天是继续带来2024年的 BB 别墅杯小组赛第二个比赛日的第三轮比赛，也是今天的最后一轮 BO2 啊。那么 XG 对战 Spirit， 春晚 AME 大战亚托洛，对吧？这个可以说是很多很多 DOTA 2的玩家观众啊，包括选手的个人粉丝啊，最最最期待的一场比赛，包括我在内，对吧？我也非常期待啊。感谢愿种种美好黄文香购老板的吉祥图啊，谢谢老板。那么来看一下这场比赛的阵容，XG这边又是一手马格纳斯，昨天他们曾经拿过一个马格纳斯加迪法师的阵容。那么这场比赛 Spirit 在一号位上面是搬掉了一个小娜迦，然后搬掉了老陈小鹿，然后三号位的末日，而 XG 则是搬掉了崩溃哥的三号位伐木机，然后搬掉了 VS 加冰龙两个英雄。好，感谢愿种种美好环环相扣老板的好多个吉祥符啊，谢谢老板。那么来看一下这场比赛啊，这场比赛的这个后续的一个班选啊。那对了，我先去把 B 站这边的禁言开一下啊，先开一下咱们的粉丝勋章啊，一级粉丝勋章的禁言，好吧，大家这个还没有粉丝勋章的朋友们啊，一块钱一个这个粉丝灯牌就可以随时发言了，主要也是为了屏蔽一下那些白嫖还剧透的人啊。这场比赛 Spirit 一手直接抢了虚空两面，直接抢虚空，那这个敌法师他就更有可能会选出来了，因为昨天那场比赛就是一个虚空，然后对方一个虚空，本方这边呢是AME 的一个敌法师，而且同样也是三号位的马格纳斯。话说小学生的马格纳斯也算是他的成名英雄了啊，这个英雄在小学生手里边是真的厉害。泰迪是中国队吗？是的，感谢王老板的十刀打赏啊，谢谢老板。去年 TI 要是这两个队打多好，我去年就在现场看到底。大叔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新年快乐。对不起大叔，我是缅甸的，无法充值，真的抱歉，没有想白嫖。哎呀，这个我只能说老板太见外了啊，太见外了啊。这个能咱们呢一起快乐的看比赛，这个对于主播来说已经是很好的支持了，能够在这个对吧，这个有钱的打个捧个前场，这个更好是吧，不重要啊，不重要。那么来看看这场比赛，在选完虚空以后 XG 搬掉了一个拉比克啊，搬了一个拉比克，搬了一个凤凰，连搬了这两个英雄，防了一下对手用凤凰配合虚空这个组合，然后呢又搬掉了一个拉比克，因为自己这场比赛选了一个马格纳斯，让对方去偷一个技能的话还是挺讨厌的，主要原因是因为马格纳斯的那个大招啊，他的那个大招的后摇太长，然后呢范围又太小，所以对于拉比克来说比较容易偷到，他又必须是一个近身才能生效的东西。他说这个比赛有几个中国队，这个比赛有老干爹 ARXG， 好像就这三支吧，还有吗？好像是就这三支中国队吧，我记得。我确定一下啊，确定一下，别到时候漏了哪支战队，不合适。老干爹 ARXG， 对，就这三支中国队。这个比赛的话，东欧赛区来了 Spirit、BB、VP 三支战队是东欧的，西欧赛区来的是 Liquid、GG、OG， 然后三支西欧的。然后呢还来了一个这个中东赛区的，就是 Falcons， 也就是那个沙特啊，算是沙特本地人啊，本地算本地队伍。然后南美和北美一共来了一支啊，南美和北美一共来了一支是 Nones。 然后预选赛的话，中国和东南亚是合在一起进行的预选赛，那么 AR 出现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那这场比赛呢，在第二手选人方面 ，Spirit 拿出来的是 Lion 这个英雄，在当前这个版本确实厉害。犹记得昨天 FY 吧，我记得是 FY 尬的，他的那个 Lion 第一个穿刺，一级团第一个穿刺穿了五个人，
第二个圈子穿了三个人，啊，直接是一个化腐朽为神奇的存在，几乎可以说是。他这场比赛在第二手拿出来的是霍乱之源和小松鼠森海飞侠，森海飞侠应该是打四，霍乱之源打五，马格纳斯加小松鼠的二人组。其实马格纳斯就是搭配四号位英雄啊，小小真的是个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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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的选择啊，非常的好。而且现在这个版本其实四号位小小也蛮好用的。哎，迪法师被搬了。那这 Spirit 倒是贼啊，一共他们第二轮搬人只有一个名额嘛，他只能搬一个，然后他就非常针对的把迪法师给搬掉了。感谢好德如浩作者老板的吉祥符，谢谢老板和老板的灯牌，感谢SILASD 老板的灯牌，感谢沐风此谢老板的灯牌，谢谢各位老板的灯牌支持啊，感谢感谢感谢。大叔 A 股啥时候重回3000点？快了快了快了，我们要充满希望好吧，快了。 5 seconds remaining。 他不玩中单霍乱之源，会不会中单霍乱之源？中单霍乱之源的收益不高啊，这个版本霍乱之源他能打中单，但是没必要，因为这个版本不是一个中单很弱的年代。霍乱之源的强度呢，他从打中单这个位置的强度来说也还远没有到说遥遥领先的程度，所以打中单霍乱之源这个选项不是一个优先级很高的选择。第四手对方拿出来天涯莫克，然后一个龙骑士。龙骑士这一手英雄感觉是拉尔的中啊，我感觉是拉尔的中这个概率高一点。三号位崩溃哥打龙骑士，最近虽然也有三号位龙骑士的打法，但是收益方面来说一般，这把要不然拿个剑圣，不行拿个剑圣，如果不拿剑圣的话就巨魔战将之类的。哎呦，美杜莎呀，美杜莎呀，美杜莎也行吧，也算是一个选择。现在这个版本美杜莎呢，它是天机上分比较常见的一个点。顶着 Lion 拿美杜莎这合理吗？ Lion 的抽蓝对美杜莎的影响就还好、啊、算是可以在这个接受范围以内。 5 seconds remaining。然后搬黑弦，搬黑弦毒狗的话对方现在应该是没有位置去选，所以不用担心。搬一手黑弦还是比较合理的一个选择。然后崩溃哥的最后一手三号位英雄，我估摸着啊应该还会再搬一手马尔斯，因为马尔斯用来打美杜莎实在是太好打了呀，真的是太好打了。马尔斯的存在基本上就是让美杜莎在团战的时候输出直接减半那样的一个点。 10 seconds remaining。 可是美杜莎不是被天涯莫克血克吗？他这时候美杜莎选的就是有啥说啥，选的我个人感觉一般，好吧，我个人感觉是一般的，不是一个非常非常高级的一个选择。搬马尔斯吧，这别想了。当然了，可以利用这一手有搬人的时间，给自己最后一手选人来留下足够多的思考时间。感谢 HELIEC 老板的灯牌，感谢各位老板的牛蛙和小花花，谢谢各位。 5 seconds remaining。龙骑是不是崛起了？突然很多人打一，龙骑不是崛起了，它只是单纯的因为一号位都弱啊。这个我天天直播，天天视频里说这个事儿。大叔能看见我上舰多久了吗？我这边好像看不到哎，我这边好像后台没有这个数据。大叔 G2.IG 的比赛什么时候有？ G2.IG 的比赛要等到下一届下一个大型比赛了。
最近是没有的啊，最近要等的应该是要过完年以后了。最近的这一个月呢，一共是三个比赛，一个是 BB 的，一个是 Game of the Future 的那个比赛，那个是在俄罗斯举办的，然后是梦幻联赛。Game of the Future 那个比赛就有 IG 啊，有 G2.IG， 然后呢，梦幻联赛也有。开始的时间的话，最近的开始时间是在2月19号。也就是在这个比赛结束后两天吧，我记得是最后一手 XG 拿了个剧毒术士，剧毒术士来打中单吗？对方拿出了一个戴泽，戴泽打中单，然后再加上龙骑士打三，虚空打一，这边是 AME 的美杜莎，小毛的剧毒，然后小学生的马格纳斯，再加 DY 的混乱之源和心情的小松鼠。我想想啊，我想想这个剧毒术士选出来的目的是什么。感谢九庆一老板的好多个灯牌，谢谢老板。我想想啊，剧毒术士在中路对戴泽点不过。剧毒虽然他是一个前期点人耗血非常厉害的角色，但是他属于是那种别人比他手短的，他能把对方点的痛不欲生；别人比他手长的，他就意思一下就得了啊，就不要没完没了追着人家，因为真的打不过。他这么个角色，他属于是特别标准的欺软怕硬啊，极致的欺软怕硬。剧毒对戴泽，有观众问这个阵容几几开？ XG 现在这支队伍，他跟 Spirit 比的话，如果我们只看阵容啊，就这场比赛只看阵容的话，我觉得是个四六开吧 ，Spirit 这边强一点。但如果加上这两支队伍的实力对比的话，它可能差的会再稍微多一点啊。感谢指尖任务老板的隆重登场啊！谢谢老板，老板大气，老板硬气。感谢老板。感谢 Lini G 3321老板的灯牌，还有 Labrin。这个怎么拼呢？这个应该感谢老板的灯牌啊！谢谢老板啊！现在选人都一手就选大哥了，以前不都是憋到最后吗？以前憋到最后是因为以前的大哥位啊，他厉害啊。然后呢，你选出来这个大哥位，如果能克制对手的话，他真的对比赛会有一个巨大的影响。但是现在呢就没这个了，这边亚托洛也是胆儿肥呀。亚托洛这波为什么敢这么来呢？因为他看了一下对方的阵容，对吧？他看了一下对方的阵容，这什么破玩意儿？我就这么明目张胆的走过去，我看你们能把我怎么样，对吧？我就一点都不怕，好吧？整个阵容来说的话呢 ，Spirit 之所以看好 Spirit 的这个阵容啊，原因有几个。第一个是虚空是真的厉害。第二个是这是亚托洛的虚空，亚托洛的虚空我个人感觉应该是世界第一虚空，我觉得这个就不是世界第一吧，应该反正他要是说他是世界第二的话，应该没有人是第一，我个人感觉是这样。但是这场比赛之所以就是比较保守的说是一个四六开，主要是因为三号位的龙骑士作用到目前为止来看的话，哎，莱恩这里给上一发穿刺，然后龙骑士一个端好空蓝了 ，AME 这波交一血了，这个一血给谁呢？一血最后是给拉尔，让拉尔拿到了，所有人都停手，让拉尔去拿，中单拿到一血，这个优势会非常的大。剧毒术士在中路，剧毒的攻击距离是450，然后戴泽的攻击距离是575，他比剧毒要远一点。
而且戴泽的这个攻击动作还有他的弹道各方面都是优于剧组的，这里也给上一个毒，然后开始追着 A 一下 A 两下，这边没有视野，第三下能 A 上吗？这边第三下没 A 上，那这个毒没虚上，那就回头吃一棵树。剧毒术是在中路，如果想打过戴泽的话，应该是要靠蛇棒的，应该不能走那种就是纯放毒流啊，纯放毒流对于这个戴泽来说没有什么威胁，因为戴泽他跟剧毒术是对线有一个绝对安全的套路，就是等到你六级，你说你给我一个瘴气，给我一个平 A， 然后再加上一个大招，我可以给自己一个薄葬了，对吧？一个薄葬加 TP 就完了。这个时候你要想杀我的话，你就必须要有一个能够打断 TP 的队友过来才行。剧毒一级加被动不会变成直接把线推出去了，一剧毒加被动你不点兵线就行了，你不点兵线你就不会推线了。二级以后然后立蛇棒去跟这个戴泽对线，然后尽可能操作一下自己的蛇棒和本体合击反补蛇棒，不要给对方额外的金钱。整个的一个操作实际上是比较累的，就是如果剧毒术是想在中路线上利用蛇棒打的劣势没有那么大，那他其实是挺累的。但如果他选择啊，如果他选择加的是那种纯放毒流的话，可以考虑先做一个魂之灵梦，先做一个魂之灵梦，然后想办法去叠一层啊，甭管是去边路还是怎么样。先叠一层，叠一层，然后再过来去找这个戴泽的话，效果会稍微好一点。现在戴泽在中路12-2，这个正反补优势巨大，这没办法，这个优势巨大是没办法。这块马格纳斯呢，去对虚空的话也没什么特别好的击杀的机会，因为毕竟他是个马格纳斯。马格纳斯在前期对线击杀对方的主要手段是靠顶啊，把对方顶回来。这块对方拉野失误了。这个拉也失误了，完全没有拉到，而且从时间来看的话也并没有去并不是一个能够去囤野的时间。想要去在拉野怪的时候只拉到后边两个兵，放两个兵去前面，这个对于时间的要求还是挺高的啊。感谢 OUGIO Shino 老板的4个比克拉，感谢十月小白老板的3个灯牌啊，谢谢各位老板，感谢谢谢各位老板支持，老板大气。小毛这边暂停点游戏啊，然后回过头来再说一下其他位置的强度。那么虚空这个点在上路来保他的是一个天涯摩克，面对的是小松鼠和马格纳斯。从小松鼠现在的走位思路还有他的一个整体站位来看呢，目前来看心情其实对于骚扰这个虚空的想法是更多一点点的啊，稍微多一点点的。一般来说酱油位更多的现在这个版本啊，都会把对方的酱油拉到野区，然后咱们两个人 1v1 让大哥在线上安心的去发育。当前这个版本最希望打成这种局面的一般是5号位啊，5号位希望把对方的4号位拽走了以后，因为现在普遍3号位比较厉害嘛，3号位和4号位比这个1+5要厉害的多，所以他更希望去拉走，然后让大哥 1v1， 大哥 1v1 他就不会被轻易打爆，他再怎么也能打。哎，拉尔这个位置看看 TP 过来的小松鼠，拉尔这里给上一个毒一个平 A， 要死了。这边想要送塔，应该是送塔成功，人头是给到了两个人平分一下，然后再加上一个200多块钱的助攻，还可以啊，这波还可以。对方拉尔这个戴泽确实有点不当人了，跑到这种位置过来去压补刀有点过分了。他说想问一下昨天比赛老东京怎么去辅助了。老东京从这个 Spirit 的离队以后，然后转会之后就转去了当打五号位了，这个已经打了很长一段时间了，效果其实还是不错的。上路这边马格纳斯现在虽然在补刀上面可以看得出来是一个优势，这个杀不掉的，虽然能 A 几下但是杀不掉，就是耗一点蓝连血都耗不掉。上路虽然这边马格纳斯你看他补刀感觉还不错，但其实这个对线是亏的，其实是亏的。亏在哪儿？亏在没有压住这个虚空，就是现在虚空尽管在正反补方面被你马格纳斯全面碾压，但是这个碾压的幅度相较于当前这个版本三四号位和对方一五应该打出来的一个差距是不够大的。而且对方的虚空你可以看到他的经济现在比中单的剧毒和一号位的这个美杜莎都要好，
实际上等于就没压住，而且虚空从它的补给状态来看的话，也没有消耗掉太多，也就是说它没有浪费经济去买更多的补给，整体压是没有压住的。好，感谢欧友老板的毕克拉，谢谢老板，谢谢老板，么么哒。比赛提前了，不是11点吗？是前两轮结束的早，他比赛就提前了。要不然的话，今天这个比赛中间干等，要等一个多小时。一会儿再给上一个毒，不过小毛这会儿反应很快啊，提前给了一个瘴气。这个瘴气要是不给的话，要被拉尔耗掉，应该要耗掉3/4左右的血量。啊，搞不好要是没有人 TP 支援的话，就直接追死了也说不定。美杜莎这块过来给上一发秘术一蛇，哎，龙骑士过来了，先吐一口火给你减个攻，然后 DY 这边还在追，也转身给一个穿刺，然后再接一个端开始抽蓝 ，DY 这个位置有点尴尬呀，上去挨了对方两套技能，还被对方抽走了大概剩余的一半的蓝量，剩余蓝的一半，差不多总蓝量1/4吧被抽了，这样的话对方的 Light 目前仍然是一个满蓝，然后在 DY 脸上跳舞，这 DY 也是没办法。现在的莱恩是真的恶心啊，这个玩意儿是真的恶心。中路对手的戴泽无解肥，下路龙骑士无解肥，美杜莎没办法，他面对这个对方龙骑士的时候，有点像谁啊，有点像这个帕克碰见龙骑士啊，那个攻击力是真的不够用，不是他水平问题，这个补刀吧你总要去有基础数值去作为支撑，你基础数值比对面低的20点攻，喷你一口火比对面低40点攻，这搁谁也不过。龙骑士这边还有端啊，就非常膈应。大叔用的哪个视角？我要和你一样。稍等一下啊，我用的是英文的那个视角。哦，这个地方被 Mibosaka 用墨勇炸晕了，炸晕了以后抢到了一个神符，这样的话 Spirit 是7分钟控了双智慧神符。这里再追一下吗？马格纳斯支援到位了，可以反杀一个，可以捆住这个人头，一定要给小学生啊！这个人头一定要给小学生，一定要让他尽早的把跳刀做出来。这个节奏点啊，只有马格纳斯，而且这场比赛这个节奏点还并不太好使，因为他前期这个阵容就 XG3 号位马格纳斯跳刀出来以后，实际上他大概只有一波节奏的时间。他只能去带一波，为什么只能带一波呢？因为他的一号位和他的二号位这个伤害类型的原因，他的伤害太来得太慢，不管是美杜莎还是剧毒术士，他伤害来得太慢，然后他就主要需要依靠这个酱油位来提供爆发性输出，可是酱油位能提供的爆发性输出也就那么点儿，所以他只有马格纳斯出来跳刀以后的第一个大招是可以带成功的，剩下的大招他想带成功节奏的话，需要至少是3个人以上的开悟，而3个人以上的开悟你能够抓到对方英雄的这个几率是没那么高的，就抓到落单的几率是没那么高的，你要遇到3个人以上你变成跟对方开团了。所以这场比赛对于 XG 来说的比较理想的状态是看美杜莎的经济能不能跟上来啊，如果他能跟上来的话就还行。哦，这个地方能杀，拉尔给自己一发薄葬，不过这个薄葬给上以后应该也还是要死，临死之前又给小毛套了一层毒啊，想要去拼掉小毛，小毛这边反应还是很快，一张 TP 直接回到家里面去泡温泉了。下路这个位置马格纳斯顶一下，莱恩应该要被打死了吗？跳个舞，哎，转身给个穿刺，然后马格纳斯应该在等自己下一个波，这块 Mira 看看能不能躲得开呢？小学生这里也还是在跟，没有去猜，没有去猜，他还是想利用自己的这个技能稳稳的给到。这里莱恩又是一个穿刺，还要跳舞，这个 Mira 还要跳舞，我跟你说，看看马格纳斯一个顶，哦，躲开了，躲开了，又给一沉波，又要跳舞了，转头，然后再给一个羊小松鼠，这里卡一下视角，种树捆住 ，nice， 心情这个动作漂亮。金晴这个动作漂亮，他没有第一时间种树，他选择的是等对方转头定住了的时候，我稳稳的就种一棵树，然后扔网。感谢发发的20个灯牌啊，谢谢小发。感谢岳涛的
灯牌儿，九叶灵老板的十个小花花和十六叶妖梦老板的十个小花花，谢谢各位老板。现在人头数来到了4-2，目前 Spirit 领先2000+的一个团队经济。大哥位的美杜莎刚才因为被击杀了一次啊，现在的经济还是掉到了全场的第六位。对方的虚空已经是进入到了一个正常的发育节奏，而且马格纳斯单人对虚空现在这个时候是打不过的。这个时候是打不过的，因为虚空他的技能等级起来了，满级的跳加二级的锤，一级的锁定加一级的大招，就是一级的这个锁 CD 加上一个一级的大招，这个时候的马格纳斯是打不过的。看一下 Spirit 的第一波开物抓人过来去找的是中单的剧毒啊，这个剧毒被发现了，一个瘴气给上，大招给上，有没有一张 TP Mirror 这个位置靠队友救了，这个位置决定是虚空跳过来以后，人头让一下给到了亚托洛，不过感觉好像还是要死啊，再奶一口，能奶回来吗？哎，反补，哎，漂亮！剧毒术是看着末日的改版啊，口水都流下来了，我跟你说，剧毒真的看着末日的那个大招不能被反补，真馋的口水直流。感谢蓝蜗牛第二飞侠老板的好多个灯牌，谢谢老板，谢谢老板，么么哒。打工人明天还要上班，早睡，明天看录播了。好的好的，赶紧休息赶紧休息，一定保证自己的精神休息的足够好，很重要啊，很重要。蓝跑到中路，又给拉尔灌瓶子，又给拉尔这个输蓝，非常非常的敬业。下路龙骑士目前也是一个没有人能管的状态，美杜莎4200，这个中单的剧毒术士这个英雄啊能用，但是他是一个怎么说呢，你的队友一定要有足，要么你的队友有足够多的控制，要么你的队友能够去帮助提供一定的爆发。但是这场比赛我感觉 XD 这个阵容两个属性都一般般，这波对于龙骑士的击杀应该是可以杀的，但是不要着急给控啊，这个时候确保能够击杀的时候把控甩出去就可以了。小毛拿到了一个人头，马格纳斯现在手里边已经有跳刀了，这个小医生要动，这个时候要动起来，这个时候不动的话不行，看看队友有没有人支援啊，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放跳大的位置，跳刀的第一波直接往回顶，哦，这个秒阳速度还是挺快的。莱恩接上一发穿刺，马格纳斯再给上一个大，莱恩直接一个大招复魂双大，莫勇炸晕，虚空跳过来，戴泽还在正面战场这边继续拖，真是输出不够啊，这个阵容真的输出不够。拉尔这里直接一个，你看这个就是拉尔这场比赛，哦，这个捆捆就漂亮，虚空过来以后一个大招罩住两个人，那么先 A 死一个，然后之前毒死一个 ，A 死一个。AME 的美杜莎来到了中路，这个时候虚空虽然状态一般啊，但是美杜莎加上剧毒术士也着实是没有击杀对方的能力。一会儿龙骑士过来，咣一下，莫勇莱恩杰穿刺，莫勇炸满，美杜莎开启了大招，这个时候小毛还是扛了不少的时间的，龙骑士应该也能杀这个位置啊。看一下马格纳斯跟过来，没有人去反补他，这个地方反补的成本可能太高了。打回来一些，打回来一些，莱恩这里给上一发穿刺，然后再接着跑，还扔了一个。还扔了一个宁静种子啊，给自己回点血。感谢美兰008老板的牛蛙小花花，感谢各位老板的小花花呀，谢谢各位的支持。现在虚空的经济已经不声不响的反超到了全场第一位，而且他的经济直接是反超到了7000块钱。14分钟不到，7000块钱的嘛，这个虚空，而且是在开局兑现经济一般般的一个情况下。而 AME 的美杜莎呢，现在的经济也是追到了本方第一，全场第四，应该说还是刷得很快的。在前期崩成那样的一个情况下，队友几乎完全没有进攻能力的情况下，这个经济补得不算慢。14分钟落后2000的团队经济差比我想象中的要好得多得多。小毛的这个剧毒术是这场比赛到目前为止的效果比我想象的也要好得多。因为如果他这场比赛不是能够打出来比较超出预期的效果的话，14分钟现在应该团队经济落后是在5000左右。
就这个阵容和前期的一个兑现情况来说的话，应该是落后5000左右比较正常。这场比赛已经打得相当好了，感谢 CAGECG123 老板的灯牌，谢谢老板。你查这两个人开悟，直接走传送门来上路跟自己的队友汇合，然后去抓对手的虚空，这个明显是一个抓虚空的走位。美杜莎现在身上的装备呢，在做分身斧，还是秘法鞋，然后先做分身，保证自己的一个发育速度。说网络问题还是大家困了，今天弹幕好少，大叔过气儿了。对，主要原因是过气儿了。感谢阿曹啊，老板的灯牌，谢谢老板，谢谢老板。感谢 CGE 老板的爱心抱枕。感谢支持。大叔，那个鼠标难受啊，能移开吗？那个不是我的鼠标，那个是 OB 非常业余的这个 OB 的鼠标。我的鼠标大家可以看一下，现在然后画圈，这是我的。哦，虚空跳过来，这个地方一个大招罩住三个，我的天！戴泽一个毒扔上去，来一个大招指上去，直接秒掉。哎，这边跳刀还行，小学生反应足够快。这波要被端到的话也跑不掉啊！只要被端到了，这个肯定是跑不掉的。这个地方虚空的大招位置给的太舒服了，一个大招直接罩住三个人，戴泽都已经不知道该打谁好了。平时戴泽的问题是我能够打到谁，刚才这一波戴泽的问题是我都能打得着，我打谁好呢？大叔能分析一下四号位剧毒跟二号位剧毒有什么差别吗？我觉得没什么差别。四号位剧毒跟二号位剧毒的这个最大的差别在于，四号位它的伤害是锦上添花，啊，二号位是真的能单杀。这里来了一个狙上去，这里穿刺一下，然后呢一个命运之笔减一下速，这里又躲开了小学生的一个推，这里想送也没有成功啊，想送也没有成功，有点可惜。那对于小学生来说，这波就赚一点，至少拿到了一个关键的人头。美杜莎呢，则是趁着这段时间没有人理他，已经把经济反超到了全场第二，也直追亚托洛的虚空了。感谢 Love 老板的20定级打赏，谢谢老板。感谢 Lily007 老板的灯牌，夜猫汉堡老板的灯牌，谢谢老板。感谢阿曹老板的情书。青雨潇潇老板的两个灯牌，风色幻想的灯牌，谢谢诸位。Spirit 的这套阵容整体就是主打一个就简单粗暴啊，这套阵容就是主打一个简单粗暴，控制很多，然后呢伤害呢，你要说它很高吧，谈不上，但是够用，够用的伤害加上充足的控制。小规模的接触的话，太容易形成有效的击杀了。现在 AME 的装备呢，秘法鞋加上分身斧加一个散尸，然后准备直接去出大散尸。直接奔着散魂剑去做。美杜莎的经济现在追上来不少，感谢风骚幻想老板的灯牌，灯三轮的乔治老板的灯牌，谢谢老板。美杜莎的经济目前追的还是挺快的，而且马格纳斯的经济没落下，那剧毒术士的经济现在其实起的速度也挺快的，团队经济 Spirit 一直是拉不开的。如果照着这个比赛节奏打一些的话，XG是有机会的，但是机会也不是太大就是了。这个地方一定大家不要过于心。不要心里过于急躁，觉得啊，这个已经经济快要追平，甚至快要反超了，是不是这场比赛有机会能赢？美杜莎有一个非常难处理的东西，就是龙骑士的这个喷火。龙骑士在天赋上面选择加 30% 火焰气息降低攻击力的话，这一口火喷上去，美杜莎就空蓝了，知道吧？他直接就空，不是空蓝了，直接就没攻击力了。我为什么要说空蓝？我一定是脑子抽了。他一下就没攻击力了，所以这场比赛为什么他做了一个分身斧，然后他又要做一个大散尸，啊，他要做一个大散尸，就是为了大散尸这边有一个驱散，
大损失是有一个防守驱散的啊，它是有一个防御性驱散弱区，不是进攻驱散啊，进攻驱散它没有，它只有防守驱散。这边戴泽又是跑过来去单刷魔方了，得再奶一口，然后再读一下，然后死了。我跟你说，早晚被这帮职业选手笑死，一个个一天到晚脑子不知道想那个。感谢九千狼老板的灯牌，谢谢老板。感谢九千老板的灯牌啊，谢谢老板，好多个灯牌，么么哒，么么哒，么么哒。拉尔还是懂直播效果的，我只能说，好吧。这边二十一分钟，又是一组远古野。美杜莎这段时间的经济增长速度还是要比这个虚空明显是要快得多的。有人说不记得鸟进鸟不回血了，他不是回血的问题啊。戴泽打不过魔方的主要原因是魔方现在带一个持续的 AOE， 他不是只有反伤了，他带一个持续的 AOE。 哦，这个地方看看炸出来，但是小松鼠跑掉了呀，小松鼠这个地方跑掉了，没有能够抓到啊。我小松鼠好肥啊， A 杖加魔晶加秘法鞋。这个真的是好肥啊，炸的是一个幻象，他炸的是那个正在那儿放狙的那个幻象。 Spirit 的团队经济目前已经是被差距反超了。小毛的这个剧毒术士，如果你用好了的话，这个东西真的如果用好了啊，这个玩意儿能让对方特别膈应，因为你走到哪儿对面都有视野，你走到哪儿都撞他这个蛇棒，然后他还能拿蛇棒无伤的去排眼，各种高台眼乱七八糟的，可以以极低的成本去排，这个是剧毒术士在游戏中期的时候让对手特别难受的一件事。你说的输出有多少吧，谈不上啊，真是谈不上。虽然他现在单体输出比以前强多了，但还是也就那么回事，毕竟来得慢。你看这个蛇棒，你说他多讨厌，你看那蛇棒讨厌不讨厌，其实走得好好的，你看又一蛇棒。你知道吧，这个就是剧毒术士在游戏中期的时候最让人膈应的一个点，他能打出多少输出来其实都无所谓，就他这个东西太恶心人了，他是一个极具战略价值的玩意儿。给我来一个穿刺，小松鼠看一下本体隐身往前走，龙骑士哎，这边发现本体直接端上来秒了，虚空往回走，马格纳斯这边一个大蓝接上一个羊救一下，混乱支援给技能蓝直接给穿刺，龙骑士救一下后排，虚空一个大搭住了除了地外之外所有的人，这个时候马格纳斯没技能，美杜莎没有蓝，五人团灭，这个正面五人团战可惜了，可惜了，只能说就是XG这个时间段他们选择过来开团的这个选择我觉得不太好，我是真心觉得不太好，因为他们的阵容没输出，现在美杜莎的输出还没有成型，他们这个团战开得太心急了。还是太心急了，而且美杜莎的大招把格纳斯的大招开的这个位置和时机，我觉得他们是没有预案的，就是并没有想好这波我这个技能所有的人应该怎么去搭配。而且还有一点就是 Spirit 所有人在开团的时候他们的这个战场的站位啊太舒服了，真的是太舒服了。你看他每一次就是刚才这个虚空他的站位，然后虚空的队友尤其是 Lion， 尤其是 Lion 他的那个站位，你看 Lion 那个站位就非常好。
红旗现在也是做了分身斧，跳刀分身，然后下一个装备做一仗，准备是分身大黑龙。他记这个阵容，他不能着急，真的不能着急，他一定要忍住了，一定要忍住了，往后拖。给杜莎的下一个装备准备出的是 A 杖。一共做出来了大雷锤、大雷锤虚空，加上散尸，还有分身斧。看一下这里捆 ，nice， 一个狙狙上去，后浪支援接一个大 ，nice， 这个整套技能给的还是相当漂亮的。好，感谢九庆老板的舰长，欢迎老板上舰，欢迎欢迎，热烈欢迎！感谢染儿呆老板的灯牌，谢谢这位老板支持，么么哒！他这个阵容后期也不见得很好打，他不是后期很好打，是后期还有的打，他现在这个阶段是完全打不了的，输出不够，整体阵容的输出不够。虚空大招罩住剧毒，剧毒直接被 A 死。那么 DY 是在高台上面，这个位置的话，对方应该不会理的啊。马格纳斯又是被对方直接给扬住，但是 BKB 开出来，转头大漂亮，这一套操作 nice。心情小宗主这一个乒乓球弹了个爽，看一下 Lion 这块直接给上一个扬，然后开始疯狂抽蓝。那剧毒虚空这边站起来，第二条命 Lion 给上大招，美杜莎还是被敲死了，扛不住啊。小学生的马格纳斯真的是他的绝活英雄，然后再加上四号位配合的也相当完美。但无奈的是对方的这个输出点太多，输出点真的太多。你带走了对方的带责，然后击杀掉了虚空的第一条命，虚空手里边没有大，但是站起来以后对方又跑上来一个龙骑士，旁边还有一个 Lion， 就光这几个人差距也一样，在正面是完全处理不了的。没有马格纳斯的大招的情况下，他们的输出没有时间去输出，这个是对于 XG 来说这场比赛到现在为止都没有什么特别好的解决方案的一个点，所以我才说要往后拖，你要拖到你这些人的输出能再高一点，然后拖到你这边的美杜莎再硬一点，他的输出再高一点，然后能依靠马格纳斯一个大招打死更多的人，甚至要拖到马格纳斯有刷新第二个大，这样比赛他才有的往后打。其实单纯的从团队经济来看，大家能看得出来，就是 XG 的团队经济现在没有落后很多，28分31秒只落后了5000竞技，这个不算多，远不算多。盯住 Lion 一个大直接直死 Lion 的这个大招层数有点高了，他四层了，这个大招看看这块直接，哎呦，戴泽这边直接已经有了 BKB 了，魔晶一个毒直接变个羊，队友在往上跟 ，Lion 也在跟，拉尔这边还在往前赶，想要去试试能不能跟上。对方提亚莫克也已经 A 仗了，一个暗会出来的美杜莎，厉害呀，有点。这边需要把倒一下。我现在找到了这个，就是 BGM bug 的处理方式啊，就是回看一下，然后再重新点回来就好。这个解决方案也是非常的离谱。因为这个 bug 是这么触发的，所以呢我只要用它触发 bug 的方式再弄一次，用 bug 来解决 bug。 哎，纸山代码是怎么出来的你知道吧，什么叫大厂，什么叫大厂的代码主使，对吧，就是这么来的，我跟你讲。
你看他们又来打魔方，你这别这么多人啊，你带走单挑啊，单挑啊，带走啊。我跟你说，有的时候这个职业选手的有些行为吧，他就是贼萌，你知道吗？突出一个萌。你看 BGM 好了，BGM 好了。我家那个开飞机在好几年前就刚买完了，用了不到一年的时候，它曾经坏了，它的那个功能不好使了。然后我们去问客服，说那个客服这个坏了，怎么修一下？还是需要返厂吗？然后客服跟我们说，你拍它一下。我们拍了两下，然后没不管用。然后又去问客服，客服说你使劲点拍，然后我们使劲拍完了以后它就好了，一直到现在为止都没坏过。所以有的时候斯巴达手法还是好用的。这波刚打完魔方 Spirit 过来以后呢，对方已经回家了啊，虽然看见了对手的位置，但是这块有一个单向门。音乐好了，龙骑裸奔了，没事儿。龙骑士变个身，待会儿回去以后有可能能恢复，好吧？大叔，现在有哪个队伍可以赢雪碧？没有。哦，龙骑士别跳过来，莫勇炸晕，然后往回跑。Spirit 这波上来骗技能的，我跟你说，这波他是特别标准的一个骗技能的。插 G 也看出来他是在骗技能了，所以插 G 等了一下，战术都是螺旋上升的。这个就是以前大家谋求的什么，以前大家追求的是哪边的集火更厉害，哪边集火更强，他就能一下秒到对方的一个大哥位。后来大家发现这个集火这个事儿确实是有点厉害的，队伍不好弄，那我就琢磨怎么反蹲，怎么反打。然后集火特别强的队伍就发现，我这一波集火上去确实能杀对方一个，但是老是被对方反打死好几个。然后大家就开始骗，骗对方的反打，然后被骗的一边骗，被骗多了以后，他就想，哎，对面是不是骗我？他们也开始就是，对吧？你骗我，我也不打，对吧？我也不反打，我也不反蹲，我也不给，就我也不交技能，就容易出现这种两边都是上去摸对面一下，然后都跑。我现在很期待下一个阶段会进化成什么样。一般来说物极必反，下一个阶段有可能会进化成就是兵不厌诈，就是硬集火你啊，上来就硬集火你。这波龙骑士现在手里边是分身跳刀 A 杖，然后再加上一个法师克星，中立装备带的是不羁甲壳。这块虚空跳上来，发现了一个本体龙骑士，把龙丢过来开视野。这两个大黑龙啊，还好，这个叉 G 现在的输出起来一点了。你看这个时候叉 G 输出起来点了，至少秒这两个大黑龙秒的还是挺快的。马格纳斯跳刀 BKB 加一个鱼叉，剧毒术是跳刀 A 杖，然后一个点金手绿鞋，下一个装备准备出的是冰甲。虚空现在手里边呢是 A 杖加上一个大雷锤，利用 A 杖的这个跳不断的在消耗对手，又多了一个骗对方技能的手段。然后拿幻象往前开视野，幻象疯狂开视野。两边这么打拉锯的话，对于 Spirit 来说，这边34分钟了，觉得对方的这个阵容是打不掉肉山的，所以提前去左上角埋伏了。还是 Spirit 的这些人动作要比插 G 快了一步啊，快了一步。天辉这块扫了一下这个肉山附近这个位置，扫了一下这个传送门的位置。好，龙骑士这边过来抓到，然后接上一个穿刺，虚空跳过来一个大招提前罩住我的死了。你看这我刚才说的，我刚才刚说完的那个，就是下一波我不骗了，我不骗了，我直接把所有的技能都交了。
我一看我一两个技能上来以后，你没有人教技能，就是反向的教一个技能告诉你我人在这儿，那我就直接我不装了，好吧，不演了。这波 Spirit 过来打入山，那龙骑士21级，虚空22级，戴德19级。现在美杜莎的经济呢，没办法，刷钱的空间比不过对手。团队经济虽然只落后6000啊，但是这个正面团战的几次接触下来的话，能明显的看出来 Spirit 确实是技高一筹。确确实实是技高一筹。Just what I've been waiting for. Dire's courier has been killed. Radiant have fortified their structures.这个比赛输了，大家我看好多人又开始惦记着这个分锅了，就不用分锅，打不过 Spirit 就现在的这只 Spirit 打不过他，正常，太正常了。现在我们应该期待的是什么时候能出现一支队伍对这只 Spirit 造成一定的压力，你不用说赢他，就是什么时候能出来一支队伍能给现在的这支 Spirit 形成一点点的压力就可以了。现在这支 Spirit 的整体的人员实力、人员的默契程度、对于版本的适应程度无懈可击，这支队伍现在就是无懈可击的一支队伍。那龙骑士这边跳过来，然后加上来一个大直接秒掉 ，DY 这边再次被击杀掉。所以就是打不过就，不用去想着说谁的问题啊，这个谁的问题都不是，你一定要说是谁的问题，那就是 Spirit 的问题，谁让他们这么厉害的？这边虚空跳上来一个大招，直接罩住两个人，先秒一个。然后第二个锁下 CD， 小毛这边也直接被送走，马格纳斯顶回来一个，然后美格努莎接大漂亮，这一整套的操作还是非常 nice 的，带走对方的戴泽，然后亚托洛这边第一条命也交掉，龙骑士上来开分身复魂给上，然后 Mira 这里抽一个蓝，一个大招指上去，伤害太高了，小学生被带走，剧毒术也被击杀掉，美杜莎追着亚托洛一顿疯狂输出，但是无奈没有控制能跟上来，虚空最后利用一个跳成功逃生。这波逃掉了以后，现在人头数来到了12比24，那打掉了对手的虚空肉肉山盾，打掉对手的戴泽，击杀了一个提亚莫克，本方的损失尚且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以内，而且美杜莎并没有受到太致命的威胁，甚至美杜莎一直在无解输出，对方没有人来得及去理他。这一波整体来说是实际上啊，这一波能够打得赢主要原因是亚托洛咬奖来了，亚托洛跑上来咬奖来了。这波这个能赢的原因是因为亚托洛上来咬奖，但是他没有摇到大奖，他摇到了一个小奖，但他没有摇到大奖。然后在他咬奖的同时，被小学生抓了一个非常完美的机会，让小学生跑出去以后直接顶回来了一个戴泽，然后顶回来戴泽以后 ，AME 没有被控 ，AME 直接无缝输出啊，无缝衔接输出带走了一个戴泽，然后打掉了这个虚空的第一条命。虚空第二条命站起来之后，他在没有大的情况下，你去跟 AME 这个美杜莎经济跟你差不多的美杜莎去护 A 的时候，没有那么好打。而且这个美杜莎非常贼的，在中立装备这边选择了一个遗迹守护者，守卫雅典娜专用啊。小毛买活死无所谓，现在的这个剧毒术士装备提升对他来说已经不存在了，他已经不具备装备提升的空间了。现在的这个剧毒团战的时候就是把蛇棒插得满地都是，让对方在团战的时候的这个跳刀并不能够非常舒服的用出来，然后提前给到视野，给到一定的减速，去影响对方整体团战的一个走位就可以了。你说指望这个剧毒术士现在打出来多少输出是不现实的，这个事儿本身的不现实。
is without a face unseen. Radiant's middle tower shouldn't have to take this abuse.现在虚空手里边也是大损失，下一个装备准备也是要掏一掏蝴蝶之类的东西。这里跳过来一个大招定住对方的二三，马格纳斯能救下来吗？这里给了一个技能，马格纳斯又是一个大招定住，想强杀 ，nice， 带走了对方的虚空。拉尔这边这条命捡回来，虚空这边，哎呦，这个输出太高了，来一个大招直接打空血了一万个人。我的天哪，这个莱恩这一个大招伤害太吓人了。这样的话，混乱之恩买活死，龙骑士跳过来定住了小松鼠，五人团灭没有买活 ，GG， 这个可以接。这个就是在整个团队阵容和经济上形成的后续差距了。马格纳斯这波直接是被虚空带走，但是虚空也被美杜莎射死。问题在于两边都失去了一个核心点位的时候，我还有两个核心点位。这个是 Spirit 这场比赛在现阶段一个最大的优势，就是我还有两个核心点位，而 XG 因为经济上的差距啊，因为经济上的差距，它这个核心确实是不够了，输出确实不够了，它所有的输出都在美杜莎一个点身上，对方只要拼掉了这个美杜莎，就是我拿亚托跟你 AME 一换一，对吧？一换一，我这个正面团也是随便打。看下这波 LINE 又是一个大招啊， Mira 的这个 LINE 现在得十来层了吧，这大招得九层啊，我算着应该差不多得十来层了。 XG 打得挺好的，兄弟们说句实话， XG 打得挺好的。就是咱们客观的去看待两支战队的实力的话，这个 XG 打得真的不错。这边哦，马格纳斯和霍乱之渊两个人终于是报仇了啊！被这个 Mira 的 Lion 大招打了不知道多少次了，终于找着机会报仇了。后边的这几次团战，其实你能看得出来，就是XG 这个团战的时候，在美杜莎的伤害起来以后，每一次团战他们的这个头脑要清晰了非常非常多。之前他们在团战就刚一开始前两波团战的时候，你感觉他们整个脑子是懵的，因为当时他们自己的输出不够，他们也知道我打不死对方的关键点，所以他们在集火的时候犹犹豫豫的。但是在美杜莎的输出起来以后，你看每一次小学生去抓机会其实抓得非常好，而且美杜莎第一时间能够跟这个小学生的伤害能够形成一个快速的联动，打得已经很不错了。现在 Spirit 领先着三万经济，43分钟，人都是33-14，那么还剩下基地，这里美杜莎被对手暗会出来一个，这个暗会美杜莎实在是有点厉害，美杜莎的本体打这个暗会的美杜莎打了半天，虚空跳上去再跳回来，大招的 CD 还有70秒钟的时间，但是现在有 A 杖有魔晶，这个虚空就已经非常的膈应人了，被虚弱了一下，攻击力直接减了189，还剩100攻，亚多拉被减了还剩100攻。真的惨，一边跳过来打晕锁一下 CD 再跳回去，再拿幻象继续去跟着你的酱油，不让你的酱油他只是输出，拔掉两个梅亚塔，现在还剩下最后的下路高地，下路因为二塔还在，所以这个高地没法拆。雪碧的这套阵容感觉国内能学，完全可以学啊，这套阵容除了中单戴泽，目前来看的话，国内可能用的人少一点，其他剩下的四个位置，对于国内选手来说都不算陌生。当然了，我觉得如果是国内队伍学的话，比较好的选择是龙骑放到中路，然后把这个戴泽去掉，把戴泽去掉，龙骑放中，然后换一个三号位，比如拿个马尔斯之类的三，或者就是继续拿这场比赛马格纳斯的三，也是完全没问题的。比较好的就是打对方中单是帕克一类英雄的时候，
这套阵容应该是很好使。看看这波团战，龙骑士先手，哎呦，这一波全中了，来一个大招指上去，马格纳斯顶直顶到了一个莱恩，虚空大招罩住，五人团灭 ，GG。这波打完了就可以直接 G 了。好吧，那么这场比赛差距也算是坚持到了最后一刻啊，最后也是上去给了一波团战，但是你肉眼可见的，就是 Spirit 的这个团战打的是真的好，这个只能说 Spirit 是太强啊，真的太强了。确实是太强了。好了，那么这场比赛就给大家解说到这里。我是骚浩大叔，如果大家喜欢我的直播和解说的话，别忘了收藏订阅我的频道。咱们稍事休息，一会儿带来双方 BO2 的第二场比赛，看看下一场比赛查理能不能够选一套就是能够去和对手拼一枪的这种阵容。这场比赛的这个阵容呢多少有点太拖后了，然后在游戏的前中期没有把握住什么机会，也确实没能力去把握住这个机会，因此看看后边吧，看看第二场比赛能够拿出来什么样的阵容。好了，我是三口大叔，感谢各位观众大佬的收看和支持，咱们稍事休息，下场比赛见，么么哒。